收看赤脚婆。想一个真结束也有啦，脚影看你一日一个伴，爱一个人，什么感觉？我笑你根本知影。做梦爱水的干，就怎会为你甲大声？感情不是物件，随时会等我。忘心肝，请你忘心肝，为我甘袂输怎担？是心我最后的办法，莫听莫看无你较为我。一个真结束也有啦，脚影看你一日一个伴，爱一个人，什么感觉？哎呀，太师啊，这条路可是真歹行，为什么？你讲一定要对车来咧？皇上有所不知。老臣曾经在此地发现一处绝佳的风水，听赤脚婆讲，此穴灵隐帝王的子孙千千万万代，所以老臣再特别请皇上来此一观。真是有这个代志，也毋过，恁一只四处伫咧观看，倒一处才是显问呢？请皇上再向前几步，老臣只能为皇上指引。太师，下面是绝崖，非常的险恶，假使若无小心，滑落去是会脆骨分尸，太危险，太危险，咱紧转来去。皇上，有老臣伫身躯边保护皇上，绝对无任何意外发生，请皇上放心。真好。既然太师安尼讲，这个所在有处玄妙，定就莫死一关。啊！不错。太叔，我是老救去！太叔，皇上，你放心，老臣已经在落桥了。皇上，你若莫这么相信老夫，那你就无这款的下场。杨太师，你真好大胆，参皇上你也甲车落去山谷底。这是皇上家己无注意，滑落去断崖。杨太师，想袂到你这么残忍，今仔日我绝对要跟你拼。今日我要替阮杨家报仇。大将，咱这界争论以事无报，来讲今仔山谷对随皇上，无一定皇上还阁一线生机。好，啊，不然对电话找。要找恁家去做。皇上这次爬落断崖，必死无疑。老夫也是赶紧赶灯行事，掌握本事。老夫就是求我至尊。奇怪，咱已经找3、4日了啊，即马无看皇上的人影。咱找遐尼远啊，咱拢无皇上的尸体啊。我咧想，敢会皇上并无落下这个断崖，咱是去中入太师的计啊。吴太师，伊一直找无皇上，也毋过因为什么会倒转去行城？因竟然遐尼赶紧就转去，敢讲伊还阁卖弄什么玄机？不妙，加上老药若是无毋对，伊一定赶转行城先做安排。等到较无皇上加兵，迄个时阵就无人敢反对伊做皇帝啊。对大人，安尼咱是要安怎呢？这皇上即摆生死唔知啊，咱若是赶紧找，
我认为吼，咱应该都要先来阻止太师入境。老夫嘛是安尼想。也毋过，皇上伊小安呐，我会安尼劳心苦战，嘛是一心一意，就是要送你入京城。行啦。哎呦，安尼行，已经行几啊里路呢？啊，咱到底是有看也无啦，还是要搁行到第当时啦？哎呀，我要出来时阵吼，我都已经有跋看。哦我想是讲爱对西边，注水铁，就是讲有土楼交汇之处，就是咱要找所在。你什么啊？你另外要创啥？啊？无要紧啦，你，我等下甲你讲，来。歹势啊，歹势，啊你看，还搁咧唱几啊无啊？你用讲较好听的话袂？敢讲倒伫咧眠床就死啊是哦？毋是啦，人对我袂歹，我关心你啦。好啦，你点点啦。阿姆，我想要请问你吼，啊你是去倒遐去救这个人？啊这人现在倒伫咧遮？我去溪仔边哦，去灌水啊！我看伊昏伫咧遐，我甲救转来啊！请问阿姆，你毋知安怎样称呼吼？我嘛毋知呢。啊？你家己是啥物人？你家己也毋知影？啊，那安尼你想怎会伫这所在？啊，都一个号做伊姑娘啦，啊伊吼叫我倒来遮住啦。啊，伊讲有做伊要去找阮兜的人吼，来甲我带转去啦。啊，我等足久的，也无人来甲我带，啊，我阁毋敢互白走啊，啊，我毋才全咧住在遮。听伊之言，我心中起怀疑，敢讲这其中也有啥物玄机？当时凶案怎样来引起？互我哪听是哪怪奇？照我看，这种代志真简单。当时这个看人真假大细目，嫌人纯情较含慢，规气莫相记，小你嘛无相干。你小话你较莫乱讲，做人毋通装腔甲激昂。我一时煞内心茫茫，这种代志敢会起风浪？无啦，那这个代志你问我就知。我是讲伊这就是个点点啦！你若无讲话，无人讲你会下狗啦。你莫踮咧这么提倡啦，赶紧去甲我准备3项药草，去甲我准备高甜，还佫有赤姜、熟鸡，知影无？紧去啊！搁叫我，啊，毋叫你无要叫我呢？啊好啦，一定哦，歹工一定叫我啦，啊好工绝对无我啦。我伫遮吼会顾人怨啦。好啦，我来采药啦，紧我去啦！哦，实在有影哦。姑娘啊，真佳哉哦！佳哉你是大夫，安尼这位公主，我就免烦恼啊。你免烦恼，伊是跋落水，水进入迄个上焦，所以伊才会气温。现在你甲解救，啊若无经过3个时辰，水若是进入这个中焦，到时阵就真危险啦。哎呦，安尼要安怎？你放心，我会用金针处理。啊，麻烦你甲我插一下。啊，来，我来。小叮当，嘿，阿姨嫂子，哎，你哪来这所在咧？哈哈哈！你想要问我，我就哪想要问你咧？你有够好大胆的站，迄明珠因老母啊，你是安怎样？你哪家己来这所在？哈哈，你唔敢讲啊吼！我问你，是毋是只有你知影真夫人伫即间草厝啊？唔是干那我知尔，还有阮师傅，啊，还有皇上咧啦。皇上，师傅啊，紧嘞，啊紧啊！医生是我抓着，快走！哎呦，你姑娘啊，你还到今晚才转来，我等你足久的呢。师傅，给，小叮当，嘿，你带夫人入去，我有代志要甲医所处讲。
余素秋，你绝对想袂到讲我甲小叮当会找来这间草厝，更加想袂到讲暗会伫咧这个所在。这个时阵是毋是你应该爱讲真相的时阵咯？我若讲实在话，你敢会相信？只要你若实话实讲，我当然是会相信你啊。太师掠阮后壁做认真，比我入去真大，调查太子。也毋过，阮煞被真夫人识破。当时，梅兰婆要杀人灭口，是我不忍心，为了要救真夫人，颠倒来害死梅兰婆。为了要瞒住太子的耳目，我只好将梅兰婆利用做真夫人的模样。我将真夫人带走，是为了保护伊安全。毋过有一天，伊发现我身上有猪肉，趁我无注意时阵，将猪肉带走。我用猪肉来压迫我爱带伊转去警告。我为了要将猪肉抢倒转来，伊颠倒，煞将伊传到巴肚底咯。猪肉暗传咧巴肚内哦。毋知为着啥物，伊将猪肉吞落了后，煞来失去记忆。我将伊安插伫遮，是想讲，等我来救出那爹，再做拍算。爱你也苦，无爱也苦，两项要选择，无心肝，请你放心肝，为我敢袂受罪。大人啊，你甲看哦，皇上这要生死，咱拢也毋知影呢。啊，太师直接就来入宫，这一定有限制哦。因为太师哦，为一个查某囝，叫皇上为妃，但是当今的当宫命令，几落年来啊，无替皇上生下一男半女，所以皇上才想起较早向婆走的太子。小安啊，你慢慢安尼点点拢唔讲话。坦白讲，这次咱来行城，我家己感觉心情愈来愈沉重。哎，我甲你讲啦，你对明珠重情义，我是真欢喜。啊，毋过哦，这代志咱暂时甲放在边啊啦。赤脚婆，这顺情啊，赤脚婆啊，嘿，啊你还讲迄个因公伫遮咧开讲哦？阮咧开讲，歹势哦，阮三个坐伫凉亭，这是咧研究国家的大事。哦，啊，那恁伫咧办的代志哦，无阮的重要啦。啊，那恁老母活伫咧世间，只有重要啊，无重要？阮安尼啊？丞相，家事传太师，我是太师的小孩，我要见太师。凊彩讲的，讲你是太师的小孩，先命来接到。是，参议公主。余素秋，你交给真纯情甲赤脚婆，你要叫是我唔知影。我要见太师。太师入宫还袂倒。哪呢？皇上嘞？皇上。哦，你已经承认讲你知影皇上无死。皇上已经我护送伊回宫了。余素秋，我会当卖将你的秘密讲出来，会当放你自由。也毋过你爱甲我讲，真夫人腹肚内底自由，要安怎退出来？假使讲我若知影，我又何必等咱今仔日？既然若是安尼，为着要摕到自由，我只好替将伊破爆。你是真夫人，一手抚养中大成人，你竟然要替阮将手报？因为我是故意，所以爱好好把握机会啊！假使讲你有自由，也毋过算我伫太子的手中，敢讲你要为太子的手中将算我抢过来是？迄是我的代志，你免管。余素秋，你要答应我，我真无耐心。是我见过真夫人，才去讲。你姑娘啊，啊你哪来遮啦？你已经甲真夫人见面啦，你赶紧将伊腹肚内自由摕出来。要摕自由，只有赤脚婆才做得到。伊精通医术卜卦，这点小可代志是难以袂到。余素秋，你敢不骗？要信不信不知。我甲赤脚婆约好伫城外破庙见面，你带我甲真夫人去找伊，伊绝对会当将自由摕倒出。唔免，破庙我来去就好。我自然有办法请赤脚婆倒转来。
坐下，请。金顺清，大人，这自玉的代志啊，互余素秋甲赤甲部伊处理掉，咱两个啊，还佫有另外代志要办。大人，你是讲？当年啊，咱两个合力将太子救出宫啊，如今咱两个啊，一定爱佫再度合力将太子送入宫。大人，这边哪会用哩啦？咱即摆自玉甲选案这两项证据拢还未收集齐全，咱若是就安尼将梁小安甲伊送入宫去，安尼拄拄落到太师的喙。哼！不管我是毋是真正的太子，我的目标就是要找伊太师为我报仇过世。小安啊，小安，安尼，小安，哎呦，安尼啊，哎呦，逐摆拢安尼啦，拢做伙去，拢无爱等我。小叮当啊，这嘛有是要谈离路之情啊。等伊所手若是倒转啊，咱互我准备赶紧行动。好感动安尼。安尼等即阵怪风，伊这个小叮当又搁伫咧唉声叹气，敢会是讲伊所手又有拄着什么款的困难？行，咱来去看卖镜。安尼，行。赤脚婆，你是要走去倒？三个，啊你讲伊所就有难，我想讲是咱两个有难啊啦。我看恁两个差死就难背。你明仔日遐徛呆啦，啊，阮来这徛车有啥物唔对？你是想讲有太叔伫咧互你靠，你就讲话遐尼红声？对对，我跟你讲哦，迄个金顺情因老母哦叫你掠去哦，你无论安怎，一定爱甲伊掠出来，啊若无哦，你有报应啦。你要叫我放走金夫人，真简单，只要你赤脚婆将金夫人腹肚内底迄粒猪肉摕出来，我就拢总放恁走。爱你也苦，无爱也苦，两项要选择啥？心肝，请你放心肝，为我敢袂受罪。阿爹，你甲皇上出京是安怎啦？你家己一个倒转啊，你皇上呢？我特别赶回宫内，就是要甲你讲一件好消息。什么好消息？皇上对着悬崖，这回伊是有死无生了。这是有这款代志？要来安尼讲，是安怎讲是好消息？这几年来，敢讲你无发现，皇上已经开始咧怀疑20年前宫中的人，也若无，伊总会时常私自出宫去经天公庙。其实，伊是去找找当年失踪的太子。可是太子若是去互找着，赵公又搁将真相讲出来，到时阵，你甲为父的人头就不保了。这，哎呀，爹，你也太堕落了。事隔20多年啊，嘛已经人事全非。这回阿爹已经甲赵公真顺情见过面了，为着要自保，所以我才赶回宫来，目的就是要先下手为强。下手为强，那你讲？趁现在皇上生死不明之际，由你将大皇位，再由老夫列车，再来大明的江山，就是咱杨家的咯。杨哥，皇上驾喽！皇上，臣妾叩见皇上。请参见皇上。免嘞，皇上，你敢不是已经？因是福大命大，这一次虽然是赤家部正人所记，也毋过后来是别魂直接护驾回京。原来是别魂。是啊，别魂伊会当确传到赤家部救驾这个阴谋，所以又搁护驾回京有功，朕就想要想伊做儿子。阿姆，来，紧啉落去。迄啥？你毋免咧烦恼讲这是啥物物件，你毋是讲你要转去，啊，你这物件若啉落去，我就当带你转去啊。安尼好啦，我啉啦。好。可以嘛？我唔带你。哎呀，哦，
囡仔啊，我腹肚就疼啊，你听啊，腹肚就疼啊，你听啊，阿母，起来，你来一个阿母，阿母，腹肚就疼啊，就疼。你来一个啦，真夫人已经分气死。当然嘛分去，你想看嘛？迄主角要离开的血吧，迄偌艰苦，你敢知影？无好势，是你哦。主角，这是主角。你敢不是白云？啊，你哪伫遮？不要紧嘛。啊你车弟啊，你车弟啊，我车弟啊。白云啊，你有讲过啊？伊所手即摆搁伫咧洞落来，你毋是讲你要速速甲拖出来？对不起，我是有答应要放恁走，也毋过无包括伊素秋。佮再讲，伊素秋是太师的人啊。白云啊，你是咧讲啥？苏秋是安怎样？明珠咧，明珠哪无甲你斗阵？阿姆嘛，你想要问这个？咱先等，咱等来去，赶紧来走，赶紧。我都是安怎啊？来囡仔，来。若无分开，我毋知我有车爱你。心情爱情迎来迎去，想伊无停止。慢慢也想会到，爱你这呢深。回头的路愈来愈远，爱将站伫倒位？天涯。将惨伫倒来。